Hello， 大家好，这小拉泽频道。大家有没有吃过那种嚼起来声音特别大的零食呀？上课时候或者在宿舍里，你只要偷偷一嚼，它的声音就如雷贯耳，响彻四方，让你成为万众瞩目之焦点。但是下一秒呢，零食可能就被老师没收，或者是被舍友瓜分了。这种零食呢，可谓是吃着不安心，不吃不甘心。所以今天咱们这期视频的主题呢，就来做一泡零食分位值测试，看看究竟哪一款零食才是真正的噪音之王。好了，这是我刚刚用压岁钱买的一点点小零食，这里面每一个零食呀，嚼起来绝对都是嘎嘎脆，比拉子的玻璃心都脆。马上过年了，我不想因为白嫖再心碎，麻烦荧屏前的各位给拉子一个点赞的机会，我祝你们虎年大富大贵，我太喜欢点赞了。来，第一个恰恰黄葵瓜子，过年瓜子大家应该不少吃吧？我感觉边吃瓜子边唠嗑啊，挺有过年气氛的。但是我活那么大，我发现我的牙齿有一个bug，就是每次嗑完瓜子以后啊，我的瓜子都是这种散状的。你看小伙伴们，但是人有的高手啊，嗑出来的瓜子啊，就跟没嗑一样，属于那种完璧归赵式的嗑法。你别说，它的瓜子还挺香的。这样为了测量噪音啊，我还专门买了一个分贝仪，这上面的数值啊都是即时的。这样我们连上手机，点击开始就能记录这上面一段时间的分贝，最大值、最小值上面都有显示。当然，小伙伴们啊，我这里还有一个噪音范围表，大家可以看一下每一个分贝区间对应的噪音程度。这样呢，我们就先测一下这个吃瓜子的噪音。哇，它这个最大分贝是66。看一下这个60到70的区间，哇，这太夸张了吧！要是按照这个表，这嗑瓜子都能有损神经吗？来，下一个乐事薯片，小伙伴们，你们有没有吃过这个玫瑰口味的？说实在的，这个我是第一次吃。首先这个它是脆的，小伙伴们，脆的非常的明朗，而且还有一股玫瑰花的味道，在口腔里落英缤纷啊，非常的清新。它这个薯片比我们平时吃的那个原味的多了一股芬芳的扑鼻感。说实话，各位，我感觉这个味道呢，我感觉给我的感觉不错。来，这样呢，我们测一下它的分贝值。咱先轻轻的采撷一个。哇，它的这个分贝值是58，小伙伴们，非常健康的一个声音啊，就像我跟你们说话一样，声音非常的低沉。是吧？这样呢，我们一次性啊，再采撷上10个薯片，看看它的声音会怎么样。好，开始。哇，小伙伴们，它这个最大分贝到了73.5了，它这个等级，这不神经细胞都会受到破坏了呀。所以呢，这个事情告诉大家，我们在吃薯片的时候啊，一定要一片一片吃，悠着点，这样呢才有助于保护我们的听力。来，下一个奥利奥原味夹心儿。哇，小伙伴们，这个东西可是经久不衰啊！大家还记得小的时候那个广告词吧？扭一扭，舔一舔，泡一泡。只有奥利奥。来，这样呢，我们测一下它的分贝。哇，小伙伴们，它这个最大的分贝才53.9，这个音量呀，如果你坐到教室最后一排偷吃奥利奥的话呢，老师肯定是听不到的。来，下一个小浣熊干脆面，这个大家应该都很熟悉的吧？小的时候我买这个东西啊，就是为了集水浒卡。你们都集过什么卡呀？说实话，这个东西啊，是我们上课的时候最不敢嚼的东西了。一般吃干脆面呢，都会先把它碾碎，这样呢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声音有多响。哇，这个最大分贝值能到85哎！这个值绝对也是声声刺耳啊！这样我们再测一个直接吃它面饼的声音，看看分贝值有多少。开始。哇，72，这个干脆面的声音啊就是燥。当然，像我这种老手啊，一般上课的时候吃干脆面啊，都是这样直接倒入嘴巴里，然后呢，像这样的嚼吃。嚼东西于无声无息之间，方显上流口技。来，研磨时光猪油渣。哇，小伙伴们，这个东西我可是超级喜欢吃呀！逢年过节时候啊，我会买特别的多。哇，这个好香哎！哇，又酥又脆啊！特别是它上面这些葱碎啊，绝对是画猪点睛。吃起来真的是油而不腻啊！来，我们这样测一下分贝。这个是65.7，小伙伴们，我感觉还可以啊，比我想象中的噪声要小，我以为它得上70呢。这样中午呢，我还剩了一块脆皮五花肉，我也挺好奇它的分贝有多少，毕竟它跟猪油渣都是同宗同门的师兄弟。我们稍微的加一点番茄酱。哎呦，哇，
岁，小伙伴们。这声音这么吵的吗？这个东西看来是真挺伤害耳细胞的呀。不过你别说，这个脆皮五花肉就番酱是真好吃，感觉没有原来那么腻了。当然，别管是任何东西，只要是点缀上这个番茄酱，一酱功成万味枯。好了，各位，今天测评的这些零食呢，真的是又香又脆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呢，千万不要忘了关注、点评、转发。我们下期再见。刚才你知道我这一段最大分贝多少吧？多少？101，难以忍受，待1分钟即暂时制聋。你还能听我说话吧？你说什么？